歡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榮。兩岸大事國際焦點，深度剖析，打開視野。透過 YouTube 收看的朋友，請您幫我們按讚、訂閱、加分享，動手開啟小鈴鐺。也歡迎您告訴我們在哪個城市打卡收看。歡迎大家多多的表達您的觀點、看法，跟我們互動。當然，別忘了幫我們熱推一下。好，來歡迎今天的3位來賓。首先是前大使、資深外交官金文吉大使，大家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另外是文化大學新聞系教授莊伯仲老師，大家好。還有軍事戰略專家邱時興老師，榮好，大家好。好，觀眾朋友們，我們知道這個禮拜跟下個禮拜在國際上都有大事情啊。那這個禮拜我們知道美國拋出了14點的談判協議，讓美伊現在的僵局看似有了一些新的進展。而下個禮拜呢，眾所矚目的習川會，中美元首的高峰會即將登場，會牽動着什麼樣的國際局勢呢？好，那先來看這個禮拜呢，川普啊，就是美方先拋出了在美伊議題上的14點談判協議，但重點上面來看呢，整個大方向看起來似乎像是先在宣布說這一場戰爭呢可能要走到盡頭了。那衝突是不是真的準備要結束了呢？後續的細節啊，會在接下來的30天內呢，雙方再來好好的仔細談來確認。而在5月7號這一天呢，我們也看到了荷姆茲海峽呢發生了零星的交火事件。這美伊雙方的交火，根據路透社的報道，說是雙方持續1個月停火以來的最重大的考驗。而根據伊朗國營媒體的報道，表示伊朗軍方在荷姆茲海峽這個地方叫做葛西姆島啊，跟敵軍當然就是美艦展開了交火。葛西姆島呢是伊朗在波斯灣最大的島嶼，當然也是伊朗在波斯灣呢最大應該是因為最大呢是因為上面大概有15萬人居住。另外呢，在島上還有一座海水淡化廠。而美軍強調，這次開火呢是基於美軍有3艘驅逐艦遭到了襲擊，包括了特拉克斯頓號、佩拉爾塔號以及梅森號。那麼在通過荷姆茲海峽前往阿曼灣的時候，伊朗發射了多枚飛彈，出動了無人機，還有呢多艘的小型船隻對美軍攻擊，所以呢等於是回擊啊。那美國總統川普在問到這件事情的時候呢，因為媒體問他說，這是不是代表說美伊之間的停火終結了，又要開打了？他的回應是沒有，這個停火還在進行，仍然是有效的。從川普的發言呢，也聽得出來啊，試圖要淡化這次的零星交火。那形容呢，美方對於伊朗的報復性打擊只是輕輕的拍一下。好，首先立刻來先請教邱老師哈，因為從美伊雙方這個最新發生的衝突的理由，還有發生的區域來看哈，您覺得這中間有什麼樣事有蹊蹺嗎？伊朗對現在川普的處境以及美國的情況非常的了解。那我們也可以知道，就是前2天的這個雙方的交火，看起來像是交火，可是就我們實際上就是一直在追蹤整個狀況的變化。以這樣子的規模跟這樣子的打擊方式，其實雙方都非常克制。我們大概可以用一些比較具象化的形容，就伊朗想要給美國施加壓力，但是又怕你萬一施加壓力太大，萬一美方報復，那停火中斷怎麼辦？是，所以我們可以知道，其實伊朗也不想要停火中斷。雙方其實都很克制，雙方都非常克制。那不管是美國在跟伊朗交火的過程，或者伊朗革命衛隊在嘗試試探對美國這3艘驅逐艦的編隊的攻擊，其實雙方都非常克制。但是很顯然，就是雙方在現在背後其實都有必須要做一些什麼事情的這個需要。對，尤其對伊朗來說，因為你無限期僵持在荷姆茲海峽被封鎖這個情況沒有得到突破，那對伊朗時間就未必對伊朗有利。第二個是美國總統川普即將要訪問北京，那現在最好的情況就是不要讓北京想起過去2月28號到現在美國所承受的這一切，他想要以一個勝利者的姿態進入北京。那當然我們知道，對外的宣傳可以這樣，就你可以一直不斷的講你贏了，但是你實際上踏到北京的時候，其實雙方都知道到底發生什麼樣的事情。對，但是無論如何，還是必須要維持表面上美國是占優勢的態度。老師，您提到這個啊，因為我們知道這個美伊的衝突已經超過了60天了啊。那當然，這個
現在很多的分析也在看，其實對川普來講，時間壓力是一個非常關鍵的因素。因此呢，剛剛您提到這個下禮拜中美元首會這個習川會，現在是全球都非常的矚目因為下周就要登場了。那從最新美方所提出來這14點的談判協議看得出來是不是？因為也看到一些說法是川普急着要下車了那您怎麼看呢？反正呢，伊朗就順勢，那伊朗也不希望，剛剛您提到了衝突也不要再擴大了。但我們如果真實的從一個衝突模型來評估的話，美國再繼續打下去沒有道理。沒錯，因為美國拿到最大利益的可能性很低了。那對伊朗來說，這場戰爭繼續延續下去，對伊朗也沒有好處。我們要知道這一場賽局已經就是當戰爭走到現在這個情況，其實我們非常好適用那個賽局理論來評估，因為對伊朗來說，戰爭繼續發生繼續打下去，對伊朗也沒有好處。所以雙方勢必在現在這個時間點去找到共同的最佳利益，而目前共同最佳利益就是按照目前這個模式停火下去，然後在某一個情況底下，雙方不傷顏面的把這場戰爭結束掉。對，那現在的問題就是我們剛剛講的前提就是不傷顏面。川普不能下不了台，伊朗也不能得不到賠償。這個時候，因為他們本身就是打結的繩子的兩端，這時候必須要鬆一些。對，現在必須要，但是他沒辦法自己鬆開，他必須要有外部的力量來鬆開它。所以這次去北京，其實我知道很多台灣的媒體都聚焦在會不會台海的問題台灣的問題，但我們必須要說，以現在整個世界遇到的大麻煩，台灣的問題真的是一點點，沒錯，一點點影響不了。所以大使，我繼續請教您因為剛剛邱老師也提到了他的觀點但這次對於川普來講，因為下周馬上就是習川會了這個非常重要。雖然說2天時間大概36小時這次去大概可能就是一個框架，等一下我們會特別談。不過呢，這個剛才也提到時間壓力所以川普他就設定了一個時間點，就是在下禮拜他去北京前，總要在伊朗的這一個衝突上面，起碼要暫時畫下一個終點，是這樣子。對，因為現在就是要簽那個所謂就是那個備忘錄嘛。對，備忘錄它是一個怎麼講呢？是一個純意求同，然後它算是一個框架，也就是說它先得其名，那其實它的實質內容呢慢慢談。对，那為什麼先得其名？它叫停戰的一個這個備忘錄，所以他拿到這個停戰這個招牌，那裡面是不是問題都解決？沒有。那停戰以後，他事實上還要有30天去談那個伊朗核武的問題那另外一個還有一個荷姆茲海峽開放的問題，這兩個問題事實上都沒有這個結束啦，還要繼續進行外交談判。可是呢，他就把目前的停火呢，把它變成這個招牌呢，換成永久停戰，有點以終為始先設定一個目標就是停戰了。對，就是說我有這個政治意願了，那還有些問題後續談。那當然會不會遵守不曉得，起碼在這個下個禮拜4之前拿到這一塊招牌，他就可以說我現在是什麼？我現在這個招牌是我已經結束一場戰爭的招牌。我繼續請教您因為其實剛剛講到說零星的衝突，包括了美伊雙方這個在海上交火，另外呢就是在5月8號這一天，阿拉伯聯合大公國阿聯酋，那也再度呢遭到伊朗的飛彈還有無人機的攻擊因為根據半島電視台的報道呢，說阿聯酋的國防部呢透過社群平台 X 證實了他們遭受來自伊朗的飛彈和無人機攻擊，防空系統攔截威脅發出了巨大聲響那在當下他們也呼籲各界維持冷靜，遵循有關單位的指示來保持安全。而根據 CNN 的報道呢，以色列跟黎巴嫩也將會在14號、15號這2天在華盛頓舉行第3輪的會談。以黎雙方從4月17號開始就進行10天的臨時停火，但川普呢在4月23號這一天呢宣布，就雙方的停火再延長3周，並且希望黎巴嫩總統跟以色列總理兩人能夠盡快的到白宮會晤。那確實現在要成型。好，那阿聯的這次受到攻擊，您覺得跟以黎停戰之間有關聯嗎？為什麼在這個時候阿聯是就以色列就伊朗特別把矛頭轉向了阿聯？這個我們要怎麼來解讀呢？當然，第一個就是警告一下阿聯，因為阿聯的做了幾個大動作。第一個大動作，他退出了 OPEC， 叫 OPEC Plus。是。那事實上，他看起來就是跟那個海灣國家的共同行動他看起來要走自己路。海灣國家過去他有一個頭就是沙特，
那他們是在這場衝突中盡量保持怎麼樣，不要去涉入，甚至不協助美軍，這個立場是我覺得就是說是伊朗跟這個沙特還有這個海灣國家的一個不是一個默契了，雙方應該有一個協議啊，那只是不公開。那不過現在這個阿聯酋走這條路，好像從這個海灣國家組織裡面跑出來了。那這裡面就變成就是說，它的所謂的戰略地位又特別敏感，它是比較接近這個荷姆斯海峽的一個最接近的一個這個海灣國家聯盟、海灣國家組織的一個成員。那現在跟海灣國家有點分道揚鑣，我想就是說，伊朗一定要給他一個警告。那你也知道，就是說這些在靠近荷姆斯海峽還有一個國家叫阿曼，阿曼是比較可靠，對伊朗角度，因為它大概75%是屬於什葉派的。對，那這個阿聯酋裡面大部分是遜尼派的，所以遜尼派現在分裂了，可以說遜尼派的一個小的阿聯酋跟大的沙特之間分裂，那所以為免情勢失控啊，所以我覺得這個伊朗就先出手警告。那事實上阿聯酋並沒有跟伊朗直接衝突的本錢，而且它最脆弱，因為他想要做什麼？他想要做金融中心，想要做美國的境外的這個所謂的這個 AI 的運算中心，這些東西，說實話，你要一個比較有保障的安全環境。所以看到最近海灣國家他們在這些做法上面確實令人玩味哈，包括您剛剛提到沙特最近這個領空它也不開放哈。那現在就是看說，有一個問題，在這場衝突結束之後，有人在討論是美國在中東，特別是海灣國家，他們向來強調的保護傘會有什麼影響？保護傘已經破了，而且保鏢現在變強盜了。保鏢現在就是說把這個所保護的地區搞得一片戰火，他還做什麼保鏢？對，所以現在已經在換保鏢了。現在是巴基斯坦了，那巴基斯坦後面就是中國大陸啊，對不對？現在就在把這個中東的安全保護傘，尤其是對這個什葉派的，對這個遜尼派來講的話，就兩條路嘛。第一個把美國力量擠出去，把這個大陸的力量帶進來；第二個就是直接跟這個什葉派和解啊。這次不是雙方的合作很密切啊。那是點到一個重點哈，我繼續請教莊老師，因為這次可以看到是中東在整個美伊衝突之後建立起的一個地緣新秩序哈。因為呢，剛剛我們也點到了伊朗的外長阿拉格齊哈，這個禮拜呢特別到了北京一趟，跟中國大陸的外長王毅會談。那在結束之後呢，中方再次呼籲啊，希望盡快的重新開放荷姆斯海峽。那這次阿拉格齊去見王毅呢，也是伊朗戰爭爆發以來伊朗外長首次訪中。根據我的了解哈，就是說我也看到報道是應邀前往了哈。那麼王毅也強調哈，全面止戰刻不容緩，堅持談判尤為重要。那王毅也說呢，北京已經準備好協助緩和緊張局勢。這是不是代表中方等於是被動的應要求而進入到這個調解的行列？好，中伊外長見面的時間點也耐人尋味啊，因為我們知道下禮拜哈，這個川普就要到北京去跟中國大陸國家主席習近平舉行峰會，所以外界也分析，習川兩人很可能就會討論到伊朗戰爭，還有包括重新開啟荷姆斯海峽等相關的問題。好，所以從外交上的鋪排，我請教莊老師的是，看得出來北京已經選擇在這個時候要入局了嗎？北京的考量怎麼看？這個入局可以說趁勢而為，也可以說不得不然哈。首先第一點，這個伊朗最大的石油輸出国就是中國，那中國從伊朗得到的石油佔了它的需求的大概1/7左右。是，所以說即便沒有川習會，他也非得進來這一局不可，因為關乎了這個產業的供應鏈跟經濟命脈。第二個則是主持正義，大家不要忘了哦，3年前，也就是2023年3月的時候，當時啊，這個兩個死對頭，伊朗。這個伊斯蘭共和國跟沙烏地阿拉伯王國這兩個國家因為新仇舊恨翻臉很久了，斷交7年，在中國的一個協調之下，雙方攜手恢復邦交。所以這樣的一個時機呢，讓中國又認為我有一個主持正義的機會又來了。第三點呢，則是打伊朗牌。好，那你美國台灣牌，我有伊朗牌。那剛剛如主任所講的，中國在幾個方面畢竟對美國還是有所求的，比如說關稅問題。科技制裁、南海衝突，還有台灣問題，借由這個伊朗牌來彌補這種劣勢。當然了，我們可以注意到哈，
各國媒體對這個報道也大異其趣。首先，歐美媒體的報道就是說，這個一口咬定中國以伊朗為槓桿，試圖透過這個支點把整個美國舉起來。好，一口咬定。那另外，就伊朗的媒體來講，只是認為中國是他們最堅強的後盾，是他們的好朋友。那至於就中國自己的媒體來講，只是一個敘事，就是說伊朗人民很痛苦，美國政府很可惡。是，那我們中國要出來這個主持大局，因為我們是能夠同時跟敵對雙方伊朗跟美國對話的大國。那就這個其他的西亞、中東的阿拉伯國家來講，只是雖然他們不選擇站隊美國，也不想靠向伊朗，但他們認為中國普遍是一個可接受、可信的大國。那就俄羅斯的媒體報道來講也很有趣，一方面在嘲諷美國這個借機希望美國影響力式微，一方面也羨慕中國能夠出來主持這個正義。那麼總的來說呢，這個中國政府在這方面是小心翼翼，一方面不要落人口實，主動挺伊朗，幫伊朗站隊；另外一方面呢，他们也強調是維護伊朗主權，而且要呼籲談判，那促成和平，最好是雙方能夠停火來協調。剛剛提到了中東未來的新秩序啊，特別是在中國大陸未來被動的入局之後哈，邱老師你怎麼看哈？這個中伊先見面對下周中美之間對美國的牽制是不？我想。阿拉格齊應王毅的邀請到北京這一趟，他不是單純的只是就是大家見面 say hello。我想，因為目前這個外交場域非常的特別，因為他是在一個川普即將到北京拜訪的前夕。那我們也知道，在過去這麼長一段時間，其實美方有很多的需求。對伊朗的一些條件或者是溝通，其實希望透過中國來勸伊朗就接受，因為最起碼中國跟伊朗之間的管道或者是某一段的，就是伊朗信得過。那不管中國大陸願意或不願意，但他現在已經被迫成為這個進到這個局裡面的角色。當然，在這個情況底下，在雙方進一步就是習近平跟川普見面之前，川普可能會有一些直接的或間接的想要中國幫忙的地方，但中國必須要先摸底，所以他把阿拉格齊先邀到北京，對，先大家先了解，我們可以把上下線給框定起來。一方面就是你避免中方答應了很多的東西，會造成伊朗的不開心。第二個是中方要答應美國協助解決這場戰爭的情況是伊朗可以接受的，而不是伊朗辦不到。那這些東西必須要在台面下的外交去處理，而且太早讓外面知道就沒效。對，所以目前的情形大概是這樣。中伊雙方先對一下哈，但是看得出來，就是中美元首在下周會面之前，雙方已經都在做非常多足夠的準備。稍後就來聊習川會，馬上回來。中美互動牽動全球，美中競爭，地緣爭霸。外交、軍事、科技、經濟，多元觀點，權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賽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歡迎回來，寰宇全世界。好，我們就來看下周即將要登場、眾所矚目的習川會啊。那麼現在看起來，美國手上的籌碼似乎並不多，而且在川普行前呢，現在又增添了不少的變數，他手中的籌碼又少了一點。我們要說的是，這個禮拜啊，美國國際貿易法院他們最新的裁定出爐，判定川普全面課徵10%關稅的這個政策是違法的。貿易法庭合議庭啊，3位法官當中，最後是以2-1。的這個投票結果啊，評議結果認定，當前還沒有未能達成法律所規定，所以不可以援引1974年的貿易法第122條來加徵關稅的門檻。而設在紐約的國際貿易法庭呢，也駁回了由24個州提出比照辦理的申請，拒絕發布這項判決適用所有進口商的全面禁令。這24個州當中啊，大部分都是民主黨的執政州。不過這邊呢，在台灣這邊啊，行政院經貿辦特別向大家說明啊，說這項判決的效力，目前他們所知是僅適用於原告以及華盛頓州政府而已。好，現在重點來了，關稅一向都是在川普口中啊，他說最好的字哈，也是最好用的談判工具。那大使啊，現在看到 IEEPA 122接連被判定違法，都不可適用。
這對於接下來川普還想用關稅當工具，具體上會有什麼樣的打擊？您覺得？就是會造成很大的內部困擾。對，因為事實上的話，就是這個是就法論法的事，這不是一個政治問題啊。就美國的憲法寫得非常清楚，關稅是屬於國會的權利。是，所以過去我們跟美國政府，就是說以前跟他們有一些交手的時候，我們都很清楚，重大的政策要跟國會去聯繫的。那行政部門我們有權啊，對。那所以就變成，其實這也是各國的一個傳統。你知道我們海關的稅則，你任何一項產品，你的那個關稅的調整都要修法的，都是經立法院在管它，經國會同意的。各國都是這樣，沒錯。所以美國的更明確了，所以川普這個是明白的違憲。所以不管他引用什麼法案，過去他用緊急經濟權利法案哈不行，對，現在又引這個所謂貿易法也不行。當然他還有2、3個法，他還有一個那個301哈。不過我覺得不論如何的話，這些都有前提的。你要有很明確的這種不公平貿易的措施，然後呢，你不可能對全球宣戰，你只能針對特定的措施。對，那這個東西其實在國際貿易法上都已經是很牽強的，尤其美國這個單方面的制裁那用這種單方面自己保護主義的想法就制裁某一個貿易對象，可是你不能全方位的打。他現在川普一個政策就是對所有的貿易對手所以現在这個基本上我覺得最主要就是說這麼輕保守派的這麼一個目前的主要是這個最高法院6-3他都沒有辦法幫川普來幫他護航，你就知道在法律上這個要扭過來對川普做有利的解釋有多難。那您覺得下禮拜這個習川兩人就要見面了這會影響到川普在談的底氣嗎？我覺得中國大陸也不是靠你美國這個國內的法院怎麼判決，中國靠自己的本領才跟美國對打，對，靠實力。那現在說穿了啦，基本上中國大陸对美國的你 H200根本不讓你進來，沒錯。對不對？另外一方面，你現在中國大陸什麼 Minus 這個軟體 AI 軟體，事實上就已經顯示，在 AI 軟體方面的這樣子的發展，中國大陸已經被人家掠奪，就是說這種所謂的這種去仿效跟學習挖角的對象了。所以大家的水平中國大陸有些超過美國了。所以另外一方面，就硬件的部分的話，中國大陸7奈米已經就從中芯半導體，現在又要給華映吧，好像就是華為的那個有關的這個晶片代工旗下的。所以對美國來講的話，中國大陸是以實力跟他對陣，所以就不管是科技戰和貿易戰來講的話，那美國都已經輸了，尤其貿易戰前3個月的貿易看起來。中國大陸對美國的市場的這個依賴越來越小，量越來越小，那而且這個 surplus 也就是貿易的順差也越來越小。可是問題是什麼呢？中國大陸前3個月，2025年、2026年前3個月，整體的貿易量在大增也就是市場的轉移非常快。有人是說美國市場已經轉單了，轉給誰？轉給中國大陸，在可能在這個越南，在柬埔寨這些衛星工廠去從這些國家進。不論如何的話，我覺得中國大陸現在不管是貿易戰或者說是科技戰，都已經怎麼講呢？都已經站穩腳步了。所以我覺得不怕了，沒有怕了。而且中國大陸的這個稀土還有就是說整個反制措施那都已經都工具都已經到位了。沒錯。所以我覺得川普如果要繼續打的話，那麼可能受傷的是美國比較重。您剛剛提到的 H200這次也看到就是要帶着好幾家美國企業這個 CEO 執行長一起去，那其中呢也包括了黃仁勳在內黃仁勳也說，如果被邀請的話，他當然非常願意去看能不能夠為 H200解套。等一下我們特別來聊。不過在川習會之前美國國務卿 Rubio 已經表示川習會可能會談到台灣議題，但也強調呢，台灣海峽兩岸需要保持穩定。
其實這句話真的是廢話，因為當然需要穩定哈。那談到伊朗問題的時候呢 ，Rubio 則說我們拭目以待伊朗的回應呢，希望伊朗的回應能夠促使我們進入嚴肅的談判進程。聽得出來，美方似乎是處於相對被動的一個地位。好，那這一趟呢，川普訪中確定這個經貿大單呢會是重點項目。我們上禮拜也提到了3B 嘛，哈，那包括了大豆啦、波音還有牛肉。而講到牛肉呢，根據美國牛隻養殖者協會他們表示，過去1年內已經有超過400家美國牛肉加工廠喪失了出口資格，大約佔了曾經獲准注冊工廠總數的65%。而白宮也已經向這些廠商保證，川習的峰會上面將會討論牛肉採購這個議題。中方當然也有很多籌碼，剛剛提到的稀土就是其中之一。國際危機組織呢，美中關係高級研究與倡議顧問叫韋恩，他就分析呢，美國需要從中國大陸進口鎵，那用來補充飛彈攔截器的庫存因為鎵是這個製造飛彈攔截器的重要原料。好，那但是怎麼樣能夠確保北京會點頭呢？剛剛提到了川習會36小時其實非常的短，但是要談的議題非常多。邱老師那我看到最近摩根大通有個最新的預測，說應該雙方會達成進一步談判的框架協議中方可能會同意大量採購美國大豆，還有其他農產品，包括提到牛肉也在內還有波音飛機原油、天然氣等等，來維持現有的關稅狀態。那老師您的觀察又是如何？這次的會談，我們可以用2個層面來看。第一個就是雙方對抗，因為我們知道，美國跟中國的關係是，不管是美方還是北京的方面，一直都強調必須要管控風險，必須要維持在彼此互相競爭，那不能升溫，那也不能擦槍走火。所以這種元首的會面，其實必須要做到幾件事情。第一個就是管控風險，那管控風險，不管是在經濟上面，還是在軍事上面，在政治上面、議題上面，過去這段時間其實已經都雙方累積足夠的彈藥，但是必須要管控風險，這是一個。第二個就是要展望未來，就雙方能合作的部分要合作，那沒有必要的對抗要避免。我想這2個主要的目的是川普跟習近平在這次北京會面最主要的定調。那為什麼？因為有些問題都必須要到雙方最高元首來拍板的，那個不會是很多很細的問題。那至於我們講的什麼採購清單到底誰買多少，哪一家公司要什麼，那個是現在其實我覺得都已經定案了，那個都是之前過去這幾個禮拜都大概就已經談好，因為畢竟2天的時間。那雙方的元首大概就是行禮如儀，把底下幕僚已經都簽訂的東西拉上來。那這個是國家戰略的層面。第二個是商業的部分。我們必須要說，就是過去一段時間，美國的很多企業界對於美國跟中國市場脫鈎這件事情，已經耐心快要沒有了，因為美國跟歐洲的僵局。那未來可能美國真正要對付的還不是中國大陸，而是歐洲，而歐洲要對抗的也不是中國大陸，而是美國。就未來有可能美歐的貿易衝突跟摩擦會增加。那對於做生意的人來說，他現在最需要什麼？如果歐洲的市場有問題的時候，我怎麼辦？所以其實在過去一段時間，美國很多大的企業不斷在游說川普，所以我們幾乎可以判斷，就是川普這次會帶很多大的公司去，那這些公司其實本身都是這個行業的代表，因為帶不了那麼多人，所以大家看到這些一起帶到北京去的這些，其實他就是這個行業的代表，所以我們可以看到這個名單裡面，其實就是這個行業找一個人來代表。那以 AI 這個部分，硬體的製造部分，當然就黃仁勳。那黃仁勳過去的態度，從堅定支持川普的政策到現在，就是一直拜托川普說，如果我們再技術封鎖中國大陸，未來中國大陸可以從軟體到硬體，他們都可以自己玩，那不跟我們玩了，那不跟我們玩，我們怎麼辦？賣給誰呢？對啊，我總不能賣沙特、賣阿聯酋，對，那你光是這個是沒有用的，因為晶片製造，你最後的落地的應用一定是在市場端，而市場端這邊，美國顯然的
有很大的運算的能力的期待，但是我們可以看到，在美國還在大量建運算中心的時候，其實目前全球在人工智慧應用落地的部分，中國大陸已經追上來了，而且不會輸給美國。對，而這個才是像黃仁勳或者是美國很多大的企業的老闆覺得現在憂心忡忡，就是以前是中國大陸鎖國，現在是我美國鎖國，所以我們現在並不是去扣開美國以美國的身份去扣開中國大陸市場大門，我們現在是去拜託中國大陸市場重新接納我們。那這個態度跟難度又不太一樣，但我相信啊，就是我們現在其實已經就可以預期，就是這次的會談一定會是一個雙方收穫滿滿的會談。因為畢竟在現在這個時間點，這個世界有太多問題要處理。那盧比奧他不在這次的狀況裡面，所以盧比奧還在拿台灣，就是想要把台灣變成是美國的一個籌碼，所以他的發言才會是這樣。沒錯。但其實我們知道，真正接近川普外交核心的，已經不談台灣的問題，因為台灣這個問題是他們風險管控很重要的一環，所以現在是能不談就不談。風險管控，我們等一下特別還要進一步來做分析啊。那這次談到了採購哈，我們就來看看那隨行呢？那因為這2天陸續有一些名單出來了哈。那路透社也引述了5名消息人士當中有3個人的說法，提到說，在2017年啊，當時川普訪問中國大陸的時候呢，有29位的高階主管隨行。那這次的川習會呢，白宮跟財政部考慮邀請12家，至少啦12家美國的企業代表。剛剛邱老師也提到了是業界的代表。那美國媒體啊 Semaphore 那一報道說呢，受邀訪中的企業高層包括了 NVIDIA 就輝達，還有呢蘋果、高通。另外金融方面呢，則有花旗集團啊，另外就是波音公司啊，這些企業的執行長一起同行。黃仁勳已經表示，如果受到邀請，他非常願意陪同川普出訪。提到了波音啊，那如果這次因為看到已經有媒體報道了。如果中國大陸答應的話，搞不好500架的這個大訂單會是波音有史以來最大一筆訂單。當然，這得看中美怎麼談啊。所以莊老師怎麼看哈？從受訪的這些美國企業的名單來看，這次川普訪中行，他最大的目標，您覺得？是的，2017年川普第一次訪問中國，當時帶的這個業界代表被封為冷戰時代結束以來最大的採購團，那也建立很多訂單。當時中美是既合作又競爭，但是合作還大於競爭。但2027年呢，10年之後，合作競爭依然存在，但是競爭遠大於合作。但是背後也透露所謂地緣政治商業化的一個味道。那我們這一次號稱12家廠商，我特別查一下媒體報道，多數都聚焦在 NVIDIA 還有 Qualcomm。還有這個波音這3家上面，為什麼呢？因為這3家過去都是美國卡中國脖子的殺手，3大殺手。反而倒過來了。對，現在呢，儘管其他還有這個農業的，也有能源的，也有金融，還有一般消費像 Apple， 但是美國媒體反正沒有把它放在那邊。那就這個輝達來講，剛剛謝老師也講了，它的 H200賣不出去。美國商務部長這個盧特尼克在日前在參議會的聽證會特別講。中國想搞自己的，他連一片都不買，所以這是黃仁勳還隨行，就這個意在言外，就看得出非常明顯。那高通呢 ，Qualcomm 呢，過去也是在卡中國5G 手機的脖子的時候的一大殺手。那現在中國全面推動手機晶片業者的這個去美化，他也嘗到苦頭，市占率幾乎沒有。那再來就這個波音來講，那自從美國跟中國鬧僵之後，波音的市占率節節下滑，被 Airbus 取代。那麼，因為這一次能夠隨行，我特別關注到這一個禮拜以來，它股票是上漲的。那這環境就是什麼？確實在地緣政治之下還要做生意。對，那當然了，這個所謂的地緣政治商業化，就是過去強調國家安全，要拉幫結黨，要對抗。但是現在呢，這個前提還在，但是不要忘了，更要做生意賺大錢。但是我也注意到歐洲媒體對這裡酸到不行，特別是英國、法國、德國媒體都在批評美國。過去你要我們去制裁中國，拉我們去制裁，結果你私下去接大單去簽了我們 EU， 讓他們覺得非常不平衡。對，所以其實我們看到大國之間的競爭下禮拜這個習川會中美2國的元首當然會談到，跟剛剛邱老師也分析到了盡可能談到自己想要的。不過呢，其實中方的工具應該也很多就算談成了這個採購呢，
一次採購大量，但是可以分批嘛。對，那中間如果有變數，可以暫停嘛。所以呢，就看你給我什麼，我給你什麼，怎麼交換。我們等一下繼續回到《寰宇全世界》。中美互動牽動全球，美中競爭，地緣爭霸，外交、軍事、科技、經濟，多元觀點，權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賽局。每週6日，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好，回到節目來關注的這個焦點呢，是新華社最新的報道。在這個禮拜呢，他們報道說，軍事法院在5月7號這一天一審宣判2位前防長，也就是魏鳳和和李尚福，因為受賄罪等罪名被判處死緩。死緩就是死刑，但是緩刑2年，並且呢還剝奪政治權利終身，沒收個人全部的財產。而在死緩2年期滿之後，減為無期徒刑、終身監禁，不得減刑和假釋。魏鳳和是72歲，曾經在2018到2023擔任中國大陸的國防部長。李尚福呢是68歲，他是接替魏鳳和出任防長的啊。那前後任，那他這個李尚福的任期呢未滿8個月。2個人都是在2023年被軍事紀檢機關立案備查，那也進行了審查。解放軍報呢最近在封面刊登了一個標題啊，是堅持有腐必反、有貪必肅的這個評論文章，痛批軍隊是拿槍桿子的，軍中絕不能有對黨懷有2心之人，絕不能有腐敗分子藏身之地。所以莊老師，您先幫我們看一下這一次啊，魏鳳和李尚福2人的判決，您看到的重點是什麼？那也有人在研究這是反腐的逗點呢，還是畫下了句點？應該不會是句點吧？我的看法是這樣，它是句點，不過只是漫長詩篇中的一個句點。是哦，因為它是一個進行式哈。那當然，這個其實如果到中國當地的微博去看，對於這段評論是不多了哈，可能是政治性。但是如果到海外華人的社群看，蠻多評論，基本上都是正面評價，而且大快人心，為對肅貪反腐啊正面評價，給習近平按讚。但話說來了，有些玄機對我們耐人尋味，特別是主持人榮哥剛剛講的嘛，解放軍報特別強調啊，軍中絕對不能對黨懷有2心之人啊。所謂懷有2心，就表示這些人手腳不乾淨之 A 錢之外哈，恐怕還有2心啊，也就是不夠忠誠。這是第一個耐人尋味的地方。第二個呢？這個魏鳳和72歲了哈，算一個老將。那原本大家認為他應該安全下莊，因為他卸任之後才有李尚福來接任嘛。誰知道沒有安全下莊啊？他是卸任之後才被這個起訴，而且判得很重哈。那表示說過去講的安全下莊，現在應該已經不存在。第3點呢，大家也關切說接下來會不會把這個人事補齊？好，那當然我們觀察到，好像中國官方比較偏向寧缺毋濫。這個職缺也缺了好一陣子了哈，也沒有把它補齊相關的這個職等哈。那也擔心說，未來地補上來人選，即便在這個黨的會議有推出新的人選，那這個地補之後呢，會不會因為過往的一些肅貪的一些舉動，讓他比較在部隊管理還有裝備採購研發變得比較保守，而影響到戰力？特別是他新任人選上來之後，會不會對部隊掌控也不夠到位？對。那此外有耐人尋味的地方哈。其實我們也看到海外華人社群也提出一些質疑的。第一個，這是不是制度有問題啊？不然怎麼一直有貪腐行為出現？雖然說這幾年習近平雷厲風行，辦得起了大案啊，那但是呢，不要忘了哦，根據國際透明組織它的一個青年印象排行榜，在兩岸3地的華人社群裡面呢，香港是最前面，排12，只輸給在亞洲只輸給新加坡。咱們台灣排24，那中國呢排76，才小幅成長。表示還是重度貪腐的國家，雖然說屢有這個肅貪的大案，但是不是呢？制度有問題。當然，另外也有人提到一點，就是說這個反貪腐是沒有止境，沒有任何動不了的鐵帽子王。因為就在去年9月啊，在北京大學一位副校長叫任宇中，他是這個80後，是一個年輕的學術之星，也因為貪腐啊，被批評為這個靠校吃校吃學校的也被拔掉。表示說，連最
清純、最乾淨的學術界又有這種貪腐惡行，所以說我才會說這是一個漫長事變，現在只是暫時畫下裡面的一個小據點而已，未來還有待觀察。是解放軍軍方所遺留下這個高層所遺留下的遺缺啊，大家也在看是說今年的五中全會會不會逐漸的補齊，還是說對北京中央來講其實還不急還要再觀察一段時間。那在台灣這邊呢，我們看到了這2天立法院呢最新通過了保衛國家安全及強化不對稱戰力計劃採購特別條例啊，最終在這個朝野的角力之下呢，7800億元的這個版本通過，那包含了已經公開的110億美元的部分就折合台幣大概3000億，還有呢預期在1年內美方將同意出售的第2批，也就是4800億台幣左右的部分加起來正好是7800億。條例第5條明列說，採購項目包括第一批的，就是剛剛提到美方的那110億已經有發價書的，已經公開的，像是呢 M109A7 自走炮、海馬式，還有包括呢反甲型無人機飛彈系統標槍反甲飛彈、托式2B 反甲飛彈等等。但第2批呢，要等到美方後續的發價書還有軍售項目的內容而定。可是現在也在討論是這個部分會不會受到下周習川會的影響，目前也是深受關注。而國防人士私下說明在規模就是行政院版本所提出的1.25兆的版本當中呢，不論是台灣之盾也就是空中重層攔截網、遠距精準打擊、無人機、軍工產業、直管決策輔助，就是 C5ISR 那每一項呢都是當前台灣國防非常需要的7大能力，缺一不可。不論是哪一個部分打折扣，都會重傷台灣的國防整備。好，先問接大使的是7800億，現在最新通過這一筆軍購條例當然未來還是在編預算，然後呢還要再細審。那特別強調是會購買美方最新式的武器，但是從戰略上、政治上，您覺得真的滿足了台灣實際的國防需要嗎？要看你將來你要用打什麼樣的戰爭嘛。對。那現在這些武器的話，說起來看起來，我就是打一種城鎮戰，還有焦土戰的所用武器。是你這種標槍飛彈，你打不遠啊；你那個針刺飛彈，你打不遠啊。那反甲武器，那就是你假設說中國大陸的這個裝甲部隊已經登上台灣島嘛，對，它已經源源不斷的，好像從台北港打下來了，滾裝貨輪啪一下來，對不對？100輛裝甲車下來。所以你才會搞這些標槍飛彈就是反甲武器啊。那所以這些武器基本上就是打城鎮戰，都已經登陸後了。對，登陸後，現在都是。還有你的海馬式也打不遠啊。海馬式你台北打台中，台中打高雄，對，那就是說準備打一場這個在島上的一場這個所謂的一種決戰。是，那我看上一次這個我們那個國防部門的那個台灣防衛的，就是說還要運用地形地物來做好怎麼樣在本土的保衛戰，所以這個武器大概就是這樣啦。那最近也有一個我們過去的一個高階將領，對於我們買這個美式的這個裝甲車大有意見，大有意見。那當然就是說這是第一階段啦，第一階段。那第2階段很多都是比如說遠程的攻擊武器，可是現在就變成就是說。遠程的攻擊武器，美國在這一次打伊朗的戰爭裡面消耗甚多甚至薩德飛彈系統高空反導系統韓國拆了送到中東去，然後還有就是說你這些遠程的這種打的武器，你需要什麼？你需要你的所謂的這些偵察系統，你的雷達系統蠻重要。系統問題，系統問題。那你的雷達系統基本上是不是有獨立的運作能力？這跟你擁有這些武器能不能使用這是一個相連接的。大使剛剛點到了一個交付延緩的問題那現在下禮拜川習會就要登場了大家也在關注的是說，有關於台灣軍購的部分，您覺得最不樂見的情況會是？沒有，現在就變成就是說有傳言啦，就是說這個軍武的問題會凍結，售台軍武的部分會凍結。不過我是認為這個是。有可能也不覺得絕對，因為川普是視錢如命，你只要願意拿錢，他先收了，什麼時候給貨我也不曉得。對，那你錢先入袋對，那我們現在有將近700枚的愛國者防禦飛彈，那就是說你的預警系統
那現在你要考慮，就變成這個愛國者也好的話，這次在這個中東的戰爭裡面消耗非常快。那美國如果是不是有時間很快加趕進來？那沒有稀土的情況之下啊，這一些精準的導彈、防空武器啊，是不是很快能夠交貨？對，那就變成就是說，如果說是4年5年的話，那很可能這4年5年之間，如果兩岸發生軍事衝突的話，我們這些錢就是白花了。對，就講到實際的國防需要啊，尤其是台灣這邊，我們特別需要什麼啊？因為邱老師也是軍武方面的專業，所以對於有匿名國防人士說呢，如果你砍掉這部分呢，就會重傷台灣國防整備這個說法哈，您有什麼不同的看法？當然因為就國防人士來說，最好是你1毛錢都不要刪，你刪到1塊錢就是1.25兆，对，就按照1.25兆通過，你只要刪掉1塊錢，也是對我們台灣國防整備的重傷。但是我們必須要看，那我們的台灣，就他們所說的台灣國防整備的目標是什麼？對，謝大使剛剛講得很清楚，就如果我們按照過去，因為每隔一段時間國防部必須要發國防白皮書，那我們台灣的國防政策，包括我們的國家安全策略、我們的防衛策略，包括我們未來建軍備戰的方向，其實都在國防白皮書裡面。但是如果你拿國防部過去這幾個版本，包含從蔡英文政府到現在賴清德的這個執政的這個期間，國防部不斷的在更新的，因為你有一貫性嘛，在更新的這些白皮書裡面，你去套這次的採購，其實你有很多對不到。但是真正在按照我們過去國防部按照國防白皮書建軍備戰的方向，向美方提出來的很多軍購的需求，到現在都沒有到貨。所以其實我會，就是當大家在討論這些問題的時候，有時候我會有疑惑，就是未來採購的預算砍掉，對台灣的國防整備是很嚴重的傷害。那些沒有交貨的，難道就不是傷害嗎？而且那個沒有交貨是按照實打實，按照我們現在的國防，這是國防部的說法，沒錯，是國防部按照我們現在建軍備戰的目標、需求跟要求。我們先不管說你要打什麼樣的仗，那個也許容會有很多的討論空間。但是過去你是按照你的國防白皮書，那你向立法院申請預算，那根據這個預算的分配去向美方採購。那但是在這次的特別軍事軍購預算裡面，我們沒辦法折射回你原本國防白皮書寫的這些東西，但我們只知道在這裡面加強的都是台灣韌性防衛的這一塊，不是那個韌性的韌，是堅韌的韌。對，就是有關於台灣韌性的部分。所以我們從不管是1兆2000億，還是8000億，還是7800億，所有目前我們已經通過的國防預算裡面，我們只發現目前我們只想要達到的一個目標，而且是很單純的目標，就是萬一台灣海峽發生衝突的時候，台灣不可以太早投降。沒錯，就這樣。所以其實拉回到剛才邱老師分析的哈，就是以目前兩岸的局勢來看哈，就越來越緊張，這個風險係數其實是越來越高的。那這表示說，會不會台灣的軍購預算只會無限制的往上加？但是呢，風險係數因為一直在增加，所以呢，就算是預算變高了，越來越高，可是有個問題，拉回到我們自己要思考的，保障也會因此而越來越高嗎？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中美互動牽動全球，美中競爭，地緣爭霸，外交、軍事、科技、經濟，多元觀點，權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賽局。每週6日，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好，這個階段我們要特別來關注的是殲35的最新發展哈，因為最近有一架殲35上面印有航空工業英文的縮寫啊 AVIC 的標示，那編號是0001，這個領型戰機呢在央視的節目當中亮相。中國之聲特別報道引述了軍事評論員傅前紹的看法，表示在央視亮相的這架殲35呢，跟現有的殲35A 有一定的區別，而這架亮相的戰機啊，可以看到它
前起落架的支柱是比較細的，而且是單輪，應該是空軍版本的歼35A 的改進型，而不是海軍的艦載版。另外呢，戰機的塗裝跟目前空軍、海軍的塗裝不同啊，這個機身都塗滿了淺灰色，比較簡單。顯然呢，還沒有按照用戶的要求來噴漆。那因此呢，傅前紹是研判這架型號有可能是這個殲35A1。這個“一”是什麼意思呢？就是出口哈 ，export 的意思。而他認為啊，巴基斯坦有可能變成殲35A1的第一個買家。好，那當然從這個報道當中是一些研判，這個還需要更多完整的訊息。不過從目前看起來，這個報道的亮相的殲35啊，這架戰機我們怎麼看？就是說，邱老師，您覺得殲35系列戰機是不是已經具備了能力可以轉而量產出口了？您覺得？我們應該講說，從去年的印巴空戰，也是就是去年的這個月5月的印巴空戰之後，實戰，那因為這有實際上的實戰，所以對巴基斯坦來說，那他面對印度的壓力，因為印度有可能跟俄羅斯在恢復原本蘇57，就是对印度來說，這是他的六代機，那可能印度可能會拿到蘇57，那就。巴基斯坦也許殲10C1就沒辦法，維持一定的戰力上可能就有落差了。但為了彌補，因為其實印巴之間的關係，中國大陸一直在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調控風險，就你只要不要讓巴基斯坦的實力差印度太多，印度就不會冒險。那印度不敢冒險，雙方這個方向就不可能大打起來，因為大打起來就在中國大陸的旁邊，其實對中國大陸也是一個很大的威脅，所以中國大陸一直在微調印度跟巴基斯坦的實力，就是它會希望巴基斯坦可以在力量上面可以壓制印度，維持一個 balance。對，但是又不會讓巴基斯坦的實力，讓巴基斯坦也去冒險，所以你必須要去就非常精密的去調整雙方的軍力的平衡。那殲35A1的，就是我們暫定它是殲35A1。殲35A1其實它是一個更早的，就是其實一個早期研發型。那這個我們大概都很早就知道，殲35有一個準備出口外銷版本，但我們不知道要出口外銷給哪個國家。雖然外面傳聞呼聲最多就是巴基斯坦。對。那在去年巴基斯坦跟印度空戰之後，巴基斯坦對中國戰機的實力大概不會有什麼疑問，他們現在考慮的只是中國大陸願不願意賣而已。那我們知道。這台編號0001大概是在做那個真正出口前的整合。為什麼？因為巴基斯坦買中國的戰機有一個，你不能說壞習慣，就是他們希望能夠在這個預算裡面盡量中方能夠給他們最好的東西。但是你錢就是這樣子嘛。所以我們可以知道，這一定是空軍型，因為巴基斯坦沒航空母艦，所以不需要買到海軍型。那巴基斯坦因為自己國家的經濟實力，它也不是一個可以像中東土豪一樣，就愛買什麼就買什麼，它是精打細算。那在這個過程裡面，其實也不能說，就是中國大陸的航空工業體系沒有得到幫助，因為巴基斯坦畢竟過去長期以來，他們用 F-16，用很多西方的戰機，它有很多西方軍事武器的使用經驗，而這個使用經驗會在這個過程裡面反饋給中國大陸的戰機研發單位，那這個是一個良好且正向的循環。那我相信，既然0001已經出來了，那未來可能會有一年到2年，雙方在做這個測試。我想不會太快，但是在朝這個方向走。OK， 剛剛提到這個殲35戰機啊，因為是非自用型號，而是一架呢正在備貨階段等待交付的這個機型啊，所以呢有個軍文網站，那畫面當中我們看到這個 Army Recognition 呢，他們就報道說呢，中方正式將解放軍的艦載型這個匿蹤戰機殲35呢命名為藍鯊，而殲35的機體啊也配備了彈射桿，那可以跟福建號的電磁彈射系統相容。另外，殲35呢也被評估啊，可以在遼寧號、山東號之間啊滑躍起飛航線上啊來運作。那顯示呢具備跨3型航線的一個適應能力。它的最大起飛重量大約有3萬公斤，使用內部燃油時候的這個作戰半徑呢大約是1200公里。
整體尺寸跟任務定位大致是媲美，就是跟對標這個美軍的 F-35C 哈。那所以殲35目前被認為解決3航母之間的相容性問題。所以總的來看，大使您怎麼看殲35剛剛提到的 F-35，就是美軍的 F-5代機之間的比較，同等戰力還是在戰力上面？因為美國的那個 F-35已經上航母了，已經蠻久的哈。那中國大陸現在3航母來講的話，5代戰機還沒有上航母，所以現在殲35那個航母型的已經實驗成功了，而且它也可以。中國大陸的這個起飛的方式有2種嘛，一個就是滑跳式的，就是用那個板子往上滑上，另外就是電磁彈射啊。所以電磁彈射事實上的話，就變成這2種這種起飛方式，殲35現在都通過考驗了，最近好像在南海也都試驗成功了，就是 A 降 B 降啊。那麼從這個滑跳式的起飛，然後再降到這個電磁彈射的，那電磁彈射起飛再降到滑跳式的，所以就變成就是說，把殲35它在就是說變成一個艦載機的功能哈，已經發揮到該有的基本應該有的功能。那這個對中國大陸當然就是說整個的這個海空聯合作戰，基本上就是說這個航母戰鬥群的戰鬥力哈是一個很大的提升，用完備。因為本來美國事實上它在这個它的航母的主力還是大黄蜂，還是 F-18，它並沒有到第5代。那 F-35也不是所有地方都有配備。不過就是說殲35它是雙發的，它的體積也比較大。美國的那個 F-35它還是單發的，所以就作戰量、作戰的半徑、掛彈量啊，還有它的整個將來是很多可能都是雙座的啊，就是說它有一個駕駛的，一個是負責作戰的武控，對，武控的，它的這個將來的應該它的作戰能力，我覺得會超過 F-35。那更不要說中國大陸的6代機，現在已經前一陣子去年的時候，我們看到好多在成都上面也出現了，在好多地方出現，沈飛啊。還有這個陳飛都有這個6代機了，那美國現在還在慢慢跑，而且我覺得最近川普加入了美國的軍武這種設計啊，要1兆5000億美金的這個設計，居然設計了一艘它大概45000噸的一艘超級的一艘戰艦，哇，那不是日本的大和號嗎？就是說在2次大戰最早就被人家幹到海底的，對，那現在說實在航母。一艘2枚3枚這個鷹擊20就已經無處可遁了，你搞那個4-5萬噸的這種軍艦有什麼用？而且都在打擊範圍。大使剛剛點到是中美之間的這個軍力啊，其實距離拉得越來越近哈。其實美方在全球投射也出現所謂的戰力不足的問題哈。因為五角大廈最近也宣布啊，要從北約的盟邦就是德國撤離5000名的駐軍。那北約的發言人還發文表示說，這項調整凸顯出了歐洲更有必要來持續提高國防投資，而且在歐洲的安全啊共同安全上面承擔更大的責任。另外，德國防長也表示呢，這些都在預料當中哈。他也說，我們歐洲必須要為自身安全承擔更大的責任。但事後也有分析認為說呢，美軍撤離兵力啊，就算是撤離掉5000名的駐軍，其實不是重點啦，部署的武器才是重點啊，尤其是防空飛彈，這個是至為關鍵。好，那講到歐洲，現在還沒結束的俄烏，我們看到5月10號要開始停火3天，雖然停火3天，距離終戰哈整個終戰還有一段距離，可是呢，在這個北約沒有辦法實際阻止俄羅斯東擴，現在又面臨到美國撤軍。北約自己的價值跟自保之道，邱老師，莊老師怎麼看？是嚴格來講，北約這個奇怪組織應該35年前就應該解散了哈。因為大家都知道嘛，1991年蘇聯解體，東歐民主化，那北約死對頭華沙公約組織也解散了。是，那照理來講應該沒有存在必要，就意外又多活了35年。那當然，因為俄烏戰爭的關係，北約又被拿出來在台面上被大家熱議哈。但如果你觀察最近的歐洲的主流媒體報道，基本上他們認為俄烏戰爭也會變成一個僵局，也就是說，這個俄羅斯會在已經斬獲了烏克蘭領土包含2014年的這個克里米亞，還有後來頓巴斯地區、烏東烏蘭，這些加起來相當於12萬平方公里，大概佔烏克蘭大概1/5的領土，3個半台灣呢會進行有效統治。那烏克蘭拿不回去，所以烏克蘭一定會發動敵後的襲擾行為。
比如說游擊隊，讓俄羅斯不得安寧。那俄羅斯也想方設法去裂解北約組織，讓北約組織呢一樣不得安寧。所以有人認為，北約未來若存下來，